如果画面混乱，该怎么搭设音效，质感会提升那么一点点呢？欢迎回到今天的每日镜，这是第492期了。有时候呢，我们想做一点那种混乱迷离的镜头，不知道该怎么搭设音效，那这期每日镜你一定要看完。老规矩，我们还是先看一下这一段。One thing that I've really come to love is being able to find a peace or like zen moment when there's so much chaos going around. 那开头这一段迷离、迷幻混乱的镜头呢，它的搭设的音效的思路就是这样的：重加尖。重就是开始的时候呢，强度一定要够，冲击力一定要强这个地方我搭配了一个胶片的声音，这个叫重。然后收尾的时候呢叫尖收尾的时候音效可以尖锐一点。这个地方呢，我放了一个带有故障物时，还有带有那种尖锐的那种拖尾的音效，大家听一下。看到没？前面是重，后面是尖这么一重一尖的组合呢，就可以完成这种混乱迷离的这种镜头组合。然后这一段的末尾呢，依旧是一个黑场跟我们上一期每日镜所用到的技巧类似这个地方黑场同样可以用一个上升停止。那这个地方呢，我用了一个耳鸣的这种上升停止的音效来做收尾。因为浸在水里面嘛，肯定耳朵会不舒服嘛，所以加一点这种耳鸣的感觉，会相对来说贴切画面一些。然后一头一尾呢，中间我们就可以搭设一些氛围底音比如说我们听一下这个氛围音。这个声音呢，就是在我们的5号文件夹底音氛围环境音里面有一个15号，我给大家总结的就是时间流逝这种回忆快切适用我找了一个这样的音乐作为氛围底音铺设到这个地方呢，我觉得还是比较合适的，所以记住一定要搭设氛围底音。然后大家看其实在水下呢，我们还可以搭配一种环境音，就是这种水下的这种声音这个同样是在我们的这个文件夹里面有一个这样的声音我觉得也非常的合适它就像那种在水底下又在水面上来回混乱的那种场景，比较适用。不难发现其实你有了一定的这种思路搭设音效的时候就会非常迅速的把它搭设完成。当然呢，我的音效库呢给它归好类，也是帮你节省了很多时间去一一对应，只要找到那个场景我们的中文归类，你直接可以找到对应的文件夹，把它拖到上面就可以完成一个不错的这么一个音效设计的一个搭设。OK 希望这期内容能够帮到你，我们下期见。